贵啊，对吧？我叫厂商话，我上伊嘛无坏啊，这1分钱1分，你们食这个甘开啊，这比土腿好食咧。这钱也好钱也好，凊彩你钱啊！外口7、8地、10、10地，煮一份就要200啊！这包钱啊超过1000，证明白差，这是事实，好不？4个人客搞食，皇家鱼块要1个人客，先给钱的先赢好不？300落，来300块，最后一个无啊，落啊，最后一个无啊，300，最后一个300，上，最后一个300，最后一个300，好啊，喺边啊，莫浪费时间，我已经卖啊，最差实在，来，听我讲哦。这叫日式鸡腿块哦，100%原肉哦。这下当然用真的钱价就生出安尼，外口只有一包人9赞12啊5、2啊5加2啊5好吧。来，收账。我有恁大家爽啊，好不？感谢恁支持啊，好啊，好不？咱甲做一个 ending 啊，敢好？来来来，钱摕要紧的好，钱摕要紧的来，意大利面给我。来。你卖插这意大利面吼，嘿，你卖插这不是重点嘛，这不是重点哦，嘿，来，安尼花上慢啊啦吼，这样喊比较慢，哦，啊，就规矩让你送，哦，来，没有你送啊，后面已经没货了。滚沙巴，我先滚沙巴。来，拜拜，可以了，都没有料。来，收账，都无调，阿公你起来，这是卖用。来，你10包去。来，拢我去，慢慢下下哦。啊，我知影减1包，这给走了。来，来，迄个我看卖一下好无？我看卖一下，啊无咱摕这个上贵啊，这叫脆皮肥肠啊。哦，脆皮，这个我一份拢卖300个哦，吼。来，这个你啊，加加重，加加重，吼，我去滚啊。我无食，我加一条，你知无？好，来来来，我搁加一条哩，我真正办大货啊，忝啊，我真正忝啊，卖啊卖啊卖。我当作免本的安尼啦，好无？嘿啊，加一条拄好啦，加2条过头啦，吼，袂甲恁骗啦。来，来，阿叔收了。哇，那没办法，今天收讯不好。来就卖上贵的起来好无？来，这叫剑齿蝶，这雪梨膏的，我先叫恁看卖者吼，这毋是甲恁骗钱，这真正好的，下嚟就好啊，我用我。这剑齿蝶鱼，这雪梨膏内底其实拢无肉，比雪梨还油哦。哦，这剑齿蝶鱼你家当去煮茶就好啊，这个餐厅吹起来300啊。你要蒸要吹，爱烧一碗番薯粉哦，肉非常之油哦。哦，烧一碗番薯粉哦。啊，我去。柔柔，hello，好久不见。好，鸡腿鸡2支起来，剩的拢来，鸡2支起来规盘拢来，鸡2支起来规盘拢来，遐12支哟，来加落去，这叫啊骨腿啊。是要甲吹落无啦？对了，来来来，倒啊过来，倒啊过来，莫搁忝啊，过来。吹落啊！我无咧演戏啊，我要吹落，要吹落，袂甲恁骗。来，阿叔豆豆食起来，不要急，不要急，豆豆食起来。2、4、6、8、10粒，10粒。这我偌久无起来卖啊，偌济人家你甲我讨，夭寿啊，恁娘！无啦，讲真诶，这箱真正较大粒一点啊，这箱真正较大粒啊吼。来收起来，这箱伤大粒，这料伤济啊，收起来。我当天就出啦吼，这箱真正加大足济啦吼，不是我后壁讲的啦。好恁啦，好恁啦，好恁啦，好恁。恁娘这真正加伤咸啊！这年啊细粒，即摆敢要变啊大粒。来来，加，搁4块啊，搁4块。这是红记记哦，这毋是叫垃圾物件，这是红记记好物件教你，我是这样。你困啊？来，搁一个啊，搁一支啊。来，感谢恁支持啊！来，金两三，先给我看嘛。拢起来，拢起来，拢起来，来，拢起来。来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。恁买老妹，我一千，互恁炒了，你是开玩笑哦？这老妹卖你1000，你这个有遮生理有遮好赚哦？无啦，老妹叫我1000。
冇法子先大家了。无啦，无啦，你放心啦，哎呀，做生意唔是安尼啦。我已經要飛去啊，要飛到啲哪？啊，這個同你始終啊，今次點樣啦？係啦，每兩支骨推個其實總一粒好啊，安尼啦，安尼攏你的啦。食蘋果的新價錢的新嘢，一問到底，感謝大家支持，500啊！有幾啊？4個啊？5個啊？無啊？收錢，真正有恁爽啊！真正無好笑，恁買魚頭還加2粒的，哦，真正有恁爽的，來，走啊！我今日一日倒落了，一日冇時間啦，緊嚟。來提錢，來提錢。提錢好生活嘅。有幾點啊？點啊？8點空6分。嚇？8點空6分。我你要掃邊啊？對，要掃邊啊？有啲紙創啊！你講我知啦。好，你甲叫遐邊啊？你照阮共影着，叫遐邊啊？甲講者。大你遐邊啊？迄人家安尼分同分着哦。大家要食啥物？大一批先起來。好，叫徛遐邊啊？去空。這叫迄個，這叫啥？培根啊，這個培根，這個煙燻的哦，這個迄個生過煙燻的，啊你甲烘好用千兩多隻，攏唔免煎啊嘛，啥物攏唔免啊，直接煎就好啊，好不好？40外就好啊，一隻餅錢啦，唔免500，唔免400，300上面一個300塊啊，300塊啊，來有人要食無？300有人要食無？300塊就好啦，300塊啦，我存一箱啦，300啦，真正要處理啊，300有人要食無？300塊有人要食無？我這包佫送你啊，這包佫你啊，300啦，信任我一家啊，好無？300塊啊，這個你啊，這個你啊，這個你，啊做貨人求是嘛是要看頭前，300了，300有人要食無？是啊，來，我客氣哦，恁客氣哦，我真正辦到要炸炸，來，這個你，這個你，這個你。一個人加3包中去啦，緊嚟啦，先吃啦，300就好啦，加中去啦，300塊啊，300了，食。2個啊，300幾包。這全部送講300幾包，你錢先我較懵，謝謝。好謝。300是3包，恁等下吼，有買的人可以去我的網站小看者，看我一包賣偌濟，好不好？我真正要休困啦，好不好？感謝恁支持。我辦大炸物件当的啦，这包我是食好欢喜，家己去看我网站卖偌济，就家己去看啦，侬唔免转啊，你家己看好啊。来啊，我一包卖你金角啊，台湾猪哦，台湾的哦，你去菜市啊问即摆猪哦，贵甲惊死人无？台湾猪哦，无甲伊传哦，啊。我今日第一工卖这个价钱是袂通的啊！我最后搁招两个300了，300块。你一包卖你金角，台湾猪搁袂晓食，我也无法度啊。好两个。台湾猪啊，300块啊，加当的啦，几个？4包互你啊！你那一包卖你金角啊！你去网站看，你去别个网站看，一包拢卖200几块喎，真正无遐好笑的。你几个？最后搁一个300买当去啦，真正俗互恁的啦，无要炸物件的，无可能安尼搁卖味啊啦。300啦。夭寿好食啦！你相信我一届啊！我还讲你拢莫惊，我袂甲恁骗啦。我家己食了无好食，我会介绍恁食吗？150块你试食看嘛，150真正俗互恁的150，买150，150块150，150，是个看头前啊计的吼，忝嘛150，150，睇下佢嘅。應該啊。啊。我冷靜住好無？我思考一下。我要掃單哦，注意聽我講話哦。
我后尾扫查哦。注意听，听我介绍，我搁来放我较顺一下，莫赶卡。这叫海龟子，这等下才涮到辣椒沙底，一盘炒100，两盘炒200，三盘炒300，啊300加300偌济？卖600，200了，200块包过。最后这包100了啊，包过。这叫白带鱼羹，这等下要煎要烘要钱，凊彩你规地拢无钱，规包6只拢无钱，我3只2只8只，一包烘起来超过500加500偌济。清啊！ OK， 嗱，唔免就1免就800，先价钱嘅先赢300了，嗱，这个送你300块总来300块了，300块上面300块，300块250，200块给等去食，200块，200块包括，这拢卖300个啦，收起来。200了，来，这叫日式鸡腿块鸡腿吧，这100%原肉，一包只有29赞茶25加25偌济。来，2个人计搞买，3个人计搞买。 4个人计搞买，卖500，卖400，先客钱的先赢，鸡腿吧，100%原包300了，300块了啊，300块加一包送你好无？2个人计搞买，开300了啊，300块。感谢你。HWE 包过来，给那个小刚刚没看到，最后这个300，最后这个300。我没有一直盯在荧幕上面看，哎呀，没有打到招呼的，比较抱歉。不是看不起人，哎呀，不要误会。这个物件哦，有时候在打叫椒盐鸡卵。 台南除了永大夜市没有了，再来就是嘉义。真正做好食吼，我永远咧试食物件是安尼啦吼。嘿，我食了真正大家因全部人讲好食，我才有起来卖。我毋是咧胡白讲话吼，阮内底家己食了卖起来卖，恁买物件做恁放心，安尼好无？椒盐龙骨这包只有恁敢买偌济？爱200，爱25，爱300块。我一人加2包互恁食，好无？好，2包给你们，好不好？来，啊，我全部就4个人加到后尾，好，啊，你冰起来打食，啊，食袂下，你后礼拜加1包来，你食会爽，我公司的，我钱搁退互你，安尼有意思无？200了，来200块，椒盐排骨酥200块了，来200块了啊，200块了，来200块了啊，200块了，200块。你先加上。